日本演歌天王森进一来到台湾了，老一辈的人一定对他不陌生，像是老歌复兴的人，还有苦海女神龙，都是翻唱他的作品。为了替在台演唱会造势，他还上了诸葛亮的节目。日本演歌天王对上台湾秀场天王，他们相见欢。您听出来了吗？这是台语老歌《苦海女神龙》的旋律。其实日本演歌天王森进一才是原唱，《苦海女神龙》是翻唱森进一的作品。欢迎这位远道而来的演歌天王，诸葛亮除了送上礼物，还特别秀了一口听似流利的日文。哎，秀侬一起哦！哎，秀侬一起！哎，你日文未歹呢？哎，啊，你问看，问看，伊敢听有？你用我什么打？哎，你讲，你有讲日语哦？一个讲台语，一位说日文，森进一话不多，大部分的时候是面带微笑。不过两人却因为婚姻状况拉近了距离。伊讲，因为我失败足侪届。失败足几摆是爱情失败，离婚过两摆。你也讲袂要紧，对对对对对，我离婚三摆，一直逆算哟。我大姑是你阿妮去的所，大姑是哟，阿妮去。日本演歌天王来台前，恐怕也很难想到，在台湾和人称兄道弟，是因为这个原因。民视新闻林欣阳、齐明台报道。